每一天，牧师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9月14，诗篇148篇，一直安尼讲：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，恁着对天顶称赞上主，伫悬的所在学乐伊。三甲来祈祷，我要对天顶甲悬的所在称赞学乐的天父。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早伫地，现在伫地，将来也要永远伫地的至高全能上帝。主啊！你的荣光遍满伫全地。你的信息达到穹苍，你的慈爱永远伫地。主啊，我们因为你的创造奇妙伟大来感谢，也要因为你的施恩赐福来欢喜快乐。主啊，愿阮每一天的所行所做，拢通来回应你的疼。主啊，阮的心要时刻来学乐你，阮的灵要常常称颂你的名。主啊，愿要大声讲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我要对天顶称赞你，我要伫悬的所在学乐你至圣的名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